你是不是像遇到这种开关坏了的时候，修车师傅会说这个是不能修，只能换整个总成？还有这种在转把上的开关，就因为开关坏了，转把还好，换一整套是不是很可惜？下面呢，我就教大家怎么来维修这个开关，它的故障点在什么地方。像这种开关维修起来还是比较麻烦的。我们拆的时候看这儿就2个螺丝，从这边把它拆开。螺丝打开以后，我们就看到了里边的开关部分。接下来我要把这个开关给它拿出来才方便维修。拆下来以后，如果你发现这2条线如果有断的，那么你把它焊住就好了。如果线没断，就是里边的原因。下面就是重点，我们要修这个开关，把它拆开，然后我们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这儿有个小缝，我们拿小的1字改锥把它撬一下，就能从这里边撬开。接下来我给大家撬开，然后看一下里边的结构。其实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小开关。像这种小开关呢，它的结构还是比较复杂的。拆完以后你一定要记住它的结构啊，不清楚的话可以拍照。然后呢，它主要是里边时间长以后，那个铜片触点有了氧化膜，接触不好。我们只要把它那个铜片和接触点拿出来以后，用那个小刀刮一下就可以了。像这种开关呢，它还是比较复杂一点的，它的触点在这儿，在这2边，然后它靠的是这个小东西做的连接。如果按下去了以后，它保持这2端通路；如果按起来，它就会弹起，然后就会断开。这2边的铜片呢，分别是连接的下边的2条线，也就是我把这个铜片2端用小刀给它刮一刮，然后把这个呢也做清理，也给它刮一刮就可以了。装的时候呢，有一个重点，它这个小簧呢是按着里边那个小钩，上边的小钩呢，它是在这个里边的凹槽里边。装的时候一定要装正确，别装反了。装的过程一定要小心，因为这都是小零件儿。
好的，装好以后，那么我们把它按下去，用万用表测量一下，如果通，证明是好的。通，然后把它按开，再测量，不通，再按下，通，好了，那么这个开关就算是修好了。如果我们遇到不好修的话，这个开关我们也可以引条线出来，接一个简单一点的开关，那样也可以。